朋友晚上好，这我在宁波呢哈。这宁波跟那个绍兴2小时18分钟火车，这是慢车16块钱，要高铁1个小时，最便宜一趟车41。哎，寻思那待着也没事儿，坐慢车呗，还省钱儿，来2小时啊。那离得说不远啊，那就再到这个宁波，再逛一圈。朋友，你看，跟大家说个啥问题？你看这趟车本来是说是11点18到这个宁波啊，搞笑的是什么10点50，那后边这一段就直接就中途就不停了啊，完了就到这个宁波，乘务员就搁车前喊，收拾东西，收拾东西啊！这一段这火车可是跑得快啊，10点50，就到宁波了。哎呀，给我听的这个乐呀，朋友们，这车坐的也太随意了啊！那正点11点18到10点50就到宁波了。还有个啥问题，朋友，在绍兴要上车前就广播这车晚20分钟，你看还晚点20分钟。那最后呢，还提前到了宁波。是我活的还是岁数小啊？哎呀，这坐火车头一回见，坐火车还都这么随意，所以就来到了宁波了吧？找旅店，朋友们啊，或者找酒店，麻烦了。之前都是我姑娘在家给我找好了，是不是？我下车看他什么地址，我是坐公交，我是打车，直接就过去了。我俩没说，除了这是穷游，一色人坐公交。那时候这块也是坐公交就到这个天一广场，这是大商业广场啊，是他们宁波最大的商业区，也算个点儿吧。但是年轻孩子特别适应。但是在这上城隍庙、上老外台啥的，他都近。所以说我姑娘说那儿住去吧，我说好。这酒店吧你自己上跟前去，这民宿可是没有啊，这民宿还都不像个样还挺贵的。我说那我到跟前我再找这个酒店，这我找了10多个了，真的叫个酒店都300多以上。好不容易抠是这个了，这个便宜150，是不是挺便宜的？这房间还算凑合啊，也不算小，但民宿你是别想了。那我让我姑娘看看在网上，我说那你给我查查这个多少钱？他说这标的价是这168，但是150就可以。妈，这挺好，这有窗户。我说我得看看房。这我看这房，我这一看，朋友们看出啥了，给我乐的。大家看没看那个窗户？有窗没窗啊？因为我姑娘跟我姐说，妈，这不挺好吗？这么便宜这都有窗。哎呀妈，我说傻孩子，有窗，它那窗是啥吗？外围都是挺高的大广告牌子，把你这窗户都遮上了。所以说你看有窗你要在网上查，朋友们你上当了。那窗都挂上窗帘，但窗你一打开，黑洞洞的，因为挡的那个死了。哎呀，我说这不行啊。完了我挑的是这屋这屋好赖不济啥，再透点亮还通风。这不这个窗子吗？大家能看这黑的大家看看这都啥？那这个好赖不济它有广告牌，它是在上边，你看还透点风。你关键是还算比那其他的算长了点。要说除了订房，朋友有时候你在这手机上订，在网上订你就就兴许掉这个坑里头。所以这个房朋友150，就在天一广场这一片，这没有那他这个房便宜就差这个窗户。再有那个窗户是啥？我跟你说，有窗那属于商务双人床，那是有窗户，那窗户还挺大，双开比这个大。但是那窗户咋的，朋友们？就是下边都是墙，就上边有窗户，那大窗帘一撂，那大窗帘好看呐看窗可大了，一打开就上边那些窗户也是广告牌子。但这个多少钱呢？280多。那我就来这个吧，是不是？这不便宜吗？另外跟大家说啥呀？你在这一圈你订不着便宜房，咱这穷人穷游是不是？便宜点为主。但是民宿就不用想了。那我要是稍微再高一点，就这个不稳定，立马就不稳定。那刚才我俩下楼去了，我溜一圈我又看看附近，我看几个，那还有320的呢。我出来跟他说，
你再别进去了，老上那干什么去？这房子这么贵啊，住它干什么？有瘾呐！我说我有瘾，我就问问呗。就那家问有这个瘾，你说啊？你看看，朋友有这瘾。问吧，那明摆的事儿，他没有低于。尤其我看一看啊，你问他干啥？万一有200的呢？有200比这个，就起码这窗户要好点。那就是这个呢，150，那就可以，就在这块就住2晚。哎，所以说不回家了啊，家那酸菜不腌了，都在这放了，日子不过了，老在外边晃了。这就是过日子。哎呦我去吧，这回这愿意在外边待，为啥呀？他愿意来的城市。你像他绍兴，他愿意待，朋友他稳定。今天跟大家啊就嘚啵到这儿，朋友们再见。